那么我们先看看这个 Sneak Pass 的，这个其实是我们平常各位我们最常用的，会需要什么？截取荧幕上的画面，对不对？那它的功能除了截取画面以外，还可以做什么？资料的比对，还可以做便利贴。哎，你们有没有用过？我相信各位一定都买过一些网拍的或网购的东西，对不对？付款的时候，你都怎么付款？货到付款。还、啊、有没有线上直接，比如说转账的那一种，也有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如果你要直接转账，或者你有信用卡，你要直接做付款的，要不要对一下？要啊。然后你如果是转账的，用你的那个金融卡也可以嘛。可是我是不是到邮局或者是那个银行的画面之后，你是不是还要切回去看一下他那个号码，这样麻烦丢，我都嘛这样。有没有？我走到哪不就对到哪？这样叫便利贴，比对资料有没有比较方便？或者有时候我要比对一下这两个，哎，你写的程式码对不对啊？我就抓下来，是不是弄过来了？那菜单空间我就怎样缩小一点嘛，先放旁边了。要看的时候放大一点，还不一定太小啊，可以放大一点，这样不是也蛮方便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优点，好，它的优点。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这个呢，几个情境我们刚刚讲的。你今天如果没有任何软体，你用 Windows 内建的 Print Screen 也可以，但是它要抓全荧幕，而且会包括连下面这边都抓。那我也分享一下，如果你真的就没有任何软体，至少你要会搭配 Alt Alt 这个按键。什么意思呢？今天如果你这个，哎，我就要抓这个视窗，抓这个视窗，那你只要 Alt 加 Print Screen，它就是只抓作用中视窗。好，这个是没有软体的时候，你至少要会用的。那我们现在有软体的，我们就可以做更多。好，比如说像各位现在这边，好，我都平常现在都只有上课的时候才会到雅虎来。好，那你看我们的有趣的，好了哈，比如说这边，那你要把这个画面抓下来，抓下来，你看你滑到这边来哈，然后刚你如果执行了之后，它现在是不是缩到里面？其实它有没有缩到里面，对我们来讲是没什么差啦。但是如果你很在意它，一定要看到它，你就按着它丢来外面嘛。这样是不是就固定在外面了？好，那你看滑过去的时候，有没有看到快速键是什么的？所以你刚有同学在问我按什么，我就是按 F1 嘛。这样了解？所以我就只要按一下 F1，这个时候有没有进入截取的模式了？好，那我一样我就拖移一下。那我相信各位用过很多的截取软体，拖一完了，放开是马上就截取完了。这个软体不一样，我放开之后，万一你的那个区域没有选好，有没有发现我还可以动，我还可以调整，这是不是跟各位之前用的不一样的地方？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它下面是不是有这些工具？好，如果你要把某些地方框起来，好，点下去，颜色呢我不用讲，我就把它框一下。好，太细的话，有没有发现我用什么？用滚轮，有没有在调整它的大小？方便吧，对不对？你画下去，你就用滚轮就可以调整它的粗细。再来，这里箭头预设各位的箭头是这一个，丑丑的，我通常比较喜欢第二个，因为这样子有没有？我可以自己去调整一下。OK，那再来，有些地方密码的。还是不该给人家看的，要马赛克嘛？啊，这样哇，太小，滚轮，这样可以吧？有没有发现都是滚轮滚轮？所以这个是跟它跟别人比较不同的。那再来下面这个文字，这里，好，你可以看到，如果你要粗一点的，就把它按下去，有没有？粗一点的，有外框的，是也还 OK，对不对？那你拉大、缩小、旋转，这个应该都没什么问题了。剩下的就是右手边这三个功能啦、啊，这三个功能复制存档，这个我不用讲。那比较好玩就是有这个图钉，哎，也就是说我今天反正我只是要比对资料，我只是要看一下，你就按一下，这时候就钉在你的荧幕上喽，有没有？就钉在荧幕上，你可以用滑鼠的滚轮自己决定它的大小、移动位置。而且重点是，下次开机还会在。如果你不把它丢掉的话，
就好像便利贴就贴在那边，下次开机还会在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你有一些简单的记事，也可以稍微这样记一下，我也不反对。好，虽然它不是真正的便利贴的软体，那你可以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都没关系。那么我们看一下，你如果还要编辑，就按右键再继续，是不是就可以进来编了？不过你刚刚有做进去的就不能再改，这是它的缺点，也因为它已经变成图片了，好，已经变成图片了。好，好，那另外还有一个它也可以做的就是这个，比如说这个东西，你要文字，有没有？文字，哎，你们在选文字都怎么选？你该不会是这样吧？你该不会是用这种方法吧？那这个怎么办？那不就要这样？你怎么都不累？你看我看着你，我也可以选啊。我看着你，我也可以选啊。因为我会一二三啊。你没有刚刚听到一二三吗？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就这样啊。因为一二三会选整段啊，了解。好，所以真的要会一二三。啊，如果我要加这边呢，该不会四五六吧？按 Shift 了，这样有没有是选起来了？好，所以有些东西你可以像这样选好。那我们来看这里，如果你这个字要留起来也可以。那这个时候怎么办？我先 Ctrl 加 C 复制了。你看一下我们刚刚的快速键，有用到 F1 的，对不对？另外一个是什么 ？F3。也就是说，你现在剪贴簿的内容，我可以把它贴出来。我就按 F3， 有没有贴出来了？对不对？所以有些时候你们，比如说像那个，你老师上课的时候，我要跟你说，哎，请同学到哪一个网址，我就把它贴出来就好了。然后我就可以放大一点，这样子可以把它放大一点，对不对？那你也可以把它当作有点比较简单的记事本，因为它是文字，所以你还可以重复把它复制出来。这个是文字、哦、对，因为它是文字嘛，所以文字也可以拿出来，这样了解、哦、这样了解。当然你把它当图片也可以啦、哦、也可以把它当图片。那最后一个呢，就是要留意一下的，我现在在这边按右键，你不要了，有没有发现这有两个功能，一个叫关闭，一个叫销毁，请问有什么不一样？好，一个是载了它，一个是关起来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这里、嗯、你看它资料夹中检视、哦，因为我们这免安装版，所以其实它事实上你刚抓的它还是都有帮你存下来，好，都有帮你存下来，不管你是用图钉的还是真正有存都一样。那么现在插在哪边呢？你看这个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按销毁，是马上就会不见，如果你是按关闭，它还留在这里，有没有注意到？等你下次开机的时候它才会不见。那如果你有留在这边的，它就是下次开机还会帮你保留下来，直到你不要为止。所以这个是这个小软体我觉得还蛮不错的地方、哦、就是各位可以参考一下，因为这样确实可以让我们剪贴的这个效率比较好一点。这样 OK。